笔记本电脑开机指示灯亮，但屏幕不显示。经过仔细观察，显示屏没有任何暗影，这说明不是显示屏背光问题。那么我们如何准确判断故障大概位置呢？仔细往下看，麻烦你也点点赞。接下来我们拆机进行检测，拿下后盖，仔细进行 TPU 显卡内存主供电测量。经过测量 TPU 显卡内存正常，那显示屏还是不亮。仔细测量，发现内存反馈信号到 TPU 0伏，内存插槽第48角有不稳定电压输出。那么故障基本锁定，有可能是内存坏了，更有可能是内存插槽和主板接触不良，内存更换过，故障依旧。这说明内存插槽问题。TPU 温度也正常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进行内存插槽补焊。拆下电池，把主板拿下来，撕下主板绝缘纸，用锡纸把插槽四周进行固定保护，避免加焊过程中损坏周边元件。然后均匀涂抹助焊膏，焊机调至380度，均匀加热，洗板水进行清洗，开始简单装机测试。开机，一切正常。